我们是一样的，我也是他客户啊，我也亏了很多钱的啊。我告诉你们，这是股灾，你能怨谁？也怨不了他呀。库若姐。 你以为我们会相信你吗？对啊，我装什么可怜？我欠了一屁股债啊！我都要跳楼了，我就算找到许东阳，钱也变不出来，对不对啊？编，继续编。你们怎么那么没有同情心的了？我都要跳楼了，还在那儿吵，我要被投砸掉了。李琴，你现在越来越长本事了是吧？有本事你真跳下来啊！来，大家靠边让他跳。 跳跳跳！我这儿跳，不敢跳啊！不敢跳，你就滚回你的房间去，别在这儿丢人现眼。好 ，OK OK， 滚。哎，孔先生啊，你让他回去了，我们钞票跟谁要去啊？不是你们这些人啊，赚钱的时候吧是一副面孔，赔钱的时候又一副面孔。 不会玩你们就别玩，猪脑子！哎，猪脑子！那个，你听我说啊，是这样，股票不是东阳让你们买的，是你们自己选的，是不是？投资有风险，这件事大家心里都知道，对不对？这件事就是你们到公安局也没用，但是我现在可以到派出所去，我说你们。 扰民，警察立刻来抓你们，仔细想想吧啊！你好，你好。我想问一下许东阳，您知道他在哪儿吗？你谁啊？哦，我是他朋友，叫李维嘉。哦，你就是文佳，嘿，提你好几次了。那个，东阳他说他去便利店。便利店。啊。 许东阳，你人在哪儿啊？你躲起来也好，要是那些大爷大妈高利贷把我给埋了，记得给我收尸吧。我不知不觉就走到了这里。 累了，我在这儿歇会儿。东阳，你实话跟我说，你赔了多少钱？我娘娘都赔得住院了。我刚才去孔先生家找你，孔先生家门口围满了向你声讨的大爷大妈。嗯，娘娘没事吗？ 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我也不觉得我赔啊，涨了20%呢，涨挺板了。开盘的时候，我把钱弄出来，先给娘娘补上，别把身体气坏了。许东阳都这个时候，你还打肿脸充胖子啊？你非得身败名裂才甘心吗？啊？我身败啥名裂啊？我跟那些股民不一样，我不是赌博，我用脑分析的。 他们这家公司从八角里边提取芒草酸，你知道那是啥不？那是抗甲型 HNE 流感指定药品的原材料。那只要流感在，这公司就不会垮呀。许东阳，你怎么能用这样的想法赚钱啊？你这是发灾难财，你知道吗？发啥灾难财啊？我扶持这家公司干死所有病毒，咋灾难了？ 但我没想那么多呀，那你想什么呢？你成天的啊，你这个猪脑子！我想给你买房子，让你过上幸福生活啊。你想让我过上幸福生活，那你要不要问问我？我想要的幸福是什么呀？